大家好，这里是华人百科，一个关于华人和金钱的频道。前面几支视频做了结束华人的故事啊，发现大家挺喜欢的，所以这期视频也来和大家探索这一位杰出的海外华人李晓东。他出生于中国大陆，现在是一位中年爸爸。当年因为不想当个白领，就到了美国深造，还在读书时候遇上了真爱，为爱放弃了中国国籍，移民来了新加坡。创业初期口袋没有什么钱，也只能住在新加坡的小组屋，但是这几年创立的公司 Shopee 却大放异彩，在新加坡、马来西亚、台湾等市场已经是最大的电商平台了，也顺势成为了新加坡的十大首富，在美国上市的股票涨幅也超过了十倍，小编也后悔自己没有买啊。今天华人百科就想用十分钟时间带你来了解这位出身普通的中年大叔如何为爱放弃了中国国籍，投奔新加坡的怀抱，逆势成为了东南亚最大的电商平台。我先给大家介绍这一家科技巨头东海集团，可能你没听过他的名字，但是他旗下的 Garena 和 Shopee 你肯定知道，还有那洗脑的声音 Shopee 你一定听过。东海旗下的 Garena 是著名的游戏开发商，在东南亚、港澳台飞速成长，市场遍布全球130多个城市。随后在2015年创立的 Shopee 是每个年轻人都喜欢的电商平台，在马来西亚 Shopee 已经超越了阿里集团旗下的 Lazada， 成为马来西亚最大的电商平台。2018年更是与韩国天团 Blackpink 合作，大大打响了整个在亚洲的知名度。2019年还邀请到了足球偶像 C 罗纳多来成为品牌大使，从这里可以看得出 Shopee 在市场宣传是不手软的。另外去年成立的 C Money 也拿到了新加坡电子银行的牌照，虽然业务相对年轻啊，但瞄准了东南亚市场却是巨大的蛋糕。主要的业务是透过提供数字支付和金融服务啊，改善区域内的生活习惯。小编也是看好 C Money 前景的。从东海集团的发展历程来看，可以发现它快速成长的驱动因素有两个：第一是离不开企业自身的实力与开拓精神；第二是离不开新加坡助力商业发展的优势条件。因此，李晓东也表示过，全世界没有其他地方会比新加坡更加适合建立环球领先的科技业务了。但是时间回到十多年前，故事并不是这样的。当时李晓东来到新加坡发展，他身上并没有多少积蓄，欠了数十万的学生贷款，只能够与妻子在新加坡的布莱德三房式主屋租下一个房间住。十多年后的今天，东海集团已经是市值最大的新加坡公司了。这家在美国上市的公司目前市值超过了900亿美元，它的身价也高达了70亿美元，在新加坡首富榜上排名第七。今年43岁的李晓东出生于天津，是一个土生土长的中国人，父母都是国营企业的员工。在上海交通大学念工程系的时候啊，自认不是典型积极的乖学生，年轻时喜欢泡在网咖一整天。在大学英语课堂上，教授要求他们为自己取个名字时候啊，他说身边的朋友都取些大众的英文名字，可李晓东却不喜欢和别人一样，为自己取了 Forest 这个英文名字，后来大家都叫他 Forest Lee。大学毕业之后，他曾经在摩托罗拉工作过，也在康宁公司待过，可当时他对于这白领生涯觉得索然无味，于是毅然地向银行贷款12万美元，一个人离开中国来到美国斯坦福大学攻读工商管理硕士。留学期间他交了一个女朋友，2005年参加女朋友毕业典礼时候啊，大学邀请乔布斯来为毕业生演讲，他听的那场就是至今依然广为流传的经典演说 Stay Hungry, Stay Foolish。这演讲直接让李晓东把乔布斯当作学习的偶像了，他也表示非常尊敬这位优秀的企业家。那后来的李晓东为何来到新加坡呢？其实这背后有一段小浪漫的故事啊。当年他留学交的女朋友是在新加坡主权基金淡马锡控股的奖学金远赴美国留学深造的，是的，就是小编上期给大家介绍的淡马锡。因此毕业之后必须回新加坡服务6年。李晓东父亲那时候更建议他的儿子，如果不想失去这女孩，就鼓励他和女朋友一起到新加坡。最后这位女友不但成为了他的老婆，李晓东也因此在新加坡扎根创业。所以这不是说明了每个成功男人背后都会有个好老婆吗？
2009年，李小东与两位中国合伙人一起创办了 Garena。随着 Garena 快速发展成为最大的线上游戏代理商，2014年 Garena 就估值超过10亿美元，成为了新加坡第一家估值这么高的网络公司。因而后来也被腾讯开始大笔投资啊。除了腾讯入股加持 ，Garena 背后也不乏主权基金、富豪家族等明星资方的身影。Garena 的投资人就包括了马来西亚首富郭鹤年家族的部分成员、印尼首富之子旗下的风投 GDP Venture、软银孙正义兄弟孙泰藏旗下的风投 Misletto、马来西亚国库控股公司、新加坡主权财富基金大马系的子公司 Cital、中国私募巨头高瓴资本等等。但是腾讯依然是 Garena 的主力推手。2017年，总公司换名为 C， 但依然保留 Garena 的名称。同年10月，在纽交所挂牌上市。当时候，招股说明书披露，腾讯在当时已经成为了最大的股东，手里握有39%的股权。那目前腾讯依然持有33%的股权。等到李小东的成就啊，就不得不提 Free Fire 这个游戏了。2017年推出的吃鸡游戏风靡全球，截至2019年，全球玩家就超过了4.5亿人。不晓得在看这支影片的你，是否也是4.5亿人的其中之一呢？因为游戏事业做得风生水起，李小东成为全球第二位靠线上游戏挤进亿万富豪的人物榜中。他在2020年的最新榜中也上升到新加坡富豪榜的第7名，身价比去年翻倍，高达71亿美元。而他的另外两位联合创始人 David Chen 和 Gang Ye 也已经是亿万富翁，可以说是兄弟有福同享啊。凭着亮眼的表现，李小东在2020年举办的新加坡商业奖颁奖礼上更是获颁年度杰出商人奖。那游戏领域做得有声有色，是什么原因让他跨足电商业呢？说比这电商平台不用说你也肯定知道。可当初李小东之所以会推出这个平台，其实是因为女儿告诉他自己很想念中国的淘宝。后来 Shopee 成立后竞争激烈，一直都处在亏损的状态，可总公司 C 却依然大力支持这个平台啊。即使外界认为公司是在亏损，可对李小东来说这不算是亏损。在一次访问中，他表达自己的想法，他认为当时 Shopee 只是一个还未成熟的业务，因此公司必须要先注资资金，否则是不会成功的。对于电子商务公司来说，规模至关重要。就因为他有这样的生意头脑，2018年 Shopee 平台交易额首次超过了100亿美元，成为了东南亚和台湾市场下载量第一的购物软件。李小东的理念的确没有错，还要持续灌溉才会盛开。对于他来说，旗下其他业务也一样，必须要持续灌溉才会有收获。比起 Tokopedia、Lazada 等的对手， Shopee 算是晚了几年才上线，但从一开始就主打行动购物软件，而非传统 PC 电商网站。李小东认为他们就算起步晚，但也算是好事，因为没有包袱。李小东不仅在商业领域有远大的抱负，作为一名足球忠粉的他也积极提升新加坡的足球水平啊。2020年2月，李小东从新加坡政府手里收购了内政联足球俱乐部，并把它换名成为狮城水手队，这也是第一次新加坡超级联赛俱乐部私有化。李小东成为俱乐部的主席，并在6月宣布俱乐部将会打造世界一流的足球中心，训练年轻的足球精英，可以说他是非常认真想壮大新加坡的足球队啊。另外，李小东也认为可以把欧洲足球队也放在考虑收购的计划内。李小东来说，他是巴塞和阿森纳的球迷，十分仰慕 C 罗，所以去年作为粉丝的李小东更是聘请 C 罗作为 Shopee 的品牌大使，这粉丝还可真是厉害啊。在视频的最后，你认为这个男人为爱放弃了中国国籍，到新加坡发展，成为今天新加坡的十大首富，这一路走来值得吗？换作是你，会愿意放弃中国国籍到新加坡打拼吗？留言告诉我们。这里是华人百科，一个关于华人和金钱的频道，有什么内容是想要我们制作团队研究的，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如果还没有订阅我们，记得现在就点下订阅哦，一起探索更多被埋没的华人故事。我们下星期的节目再见。